在热带性低气压之后，要特别注意西南气流又要发威，今天跟明天都要特别严防暴雨。尤其现在有许多淹水的地区都还在进行善后的清理，而农业的损失已经是超过了5亿。目前全台的菜价也狂飙了2到3成。而要特别注意的是，紧接着中南部和台东地区恐怕还会有明显的雨势，因为西南气流从26号晚间就要带来明显雨势。虽然这波的强降雨并不像上周热带性低气压那样强烈，但是气象局还是预测将会有豪雨及大豪雨等级的雨量，尤其加上强风轴正对着台湾南部，所以雨势还是不能轻忽。绿岛外海天空乌云密布，感觉随时都要降下大雨。虽然天况不佳，游客把握最后空档，因为在家门口的西南气流很快就要带来惊人雨势。低压带跟西南气流对台湾的影响，以周1跟周2这2天算是最为显著的时间。那未来降雨的范围会逐步的往北扩大。西南气流从26号晚间影响中南部，不只是屏东3区累积了250毫米雨量，平地狮子乡一晚也累积了254毫米。卫星云图上可以看见，西南气流夹带厚实云带，气象局也针对南高屏发布豪雨特报，而在彰化以北也发出大雨特报。因为西南风的强度明显增强，同时呢也携带了非常充沛的雨量。那风速比较强的位置呢，会集中在一个小范围，我们称之为强风轴。而且呢，未来在影响的区域方面呢，大部分强风轴呢会影响南台湾地区。相较先前热低压，这波西南气流降雨强度比较弱，但可怕在下雨时间长，累积雨量恐怕还是很惊人。另外，823热低压带来强降雨，也让嘉义东石淹水还有30到80公分，布袋跟义竹也都还泡在水中。南台湾出现严重淹水灾情，因为热低压强降雨真的太惊人，和2009年的88风灾一比，热低压在嘉义时均雨量20.62毫米，高雄也有18.25毫米，但88水灾时雨量分别只有11.65跟12.33毫米。现在雨过了4天，旧水还没退，西南气流报道又适逢大潮，中南部民众千万得小心防范。民视新闻林山婷、庄俊浩、李约翰台北、台东报道。